好吃的，太好吃了，太美了！哎呀，好好吃啊，真的。是吧？还有叉子呢，哪个太好吃了？那个鲍鱼对，没了，哎，有，你打开，不会打呀？啊，我给你来，我来，你过来，拿着哈，对，很简单，就这样。它这个来拿个勺哦，这个叶儿吧，要切那个，很方便的这个。同志们，那这鸭子还没吃吗？鸭子还没切。最简单的。鸡可以试试。哇，居然还有鲍鱼吃，不错，味道非常美极了。美极了啊！味道美极了。这个鲍汁可以，这个鲍汁可以喝啊。鲍汁可以喝。对，可以喝的。苦瓜炒鸡蛋。看看，好丰盛啊哈，什么都有。对啊。特别好吃的。你不能，可以先把这个吃了的，然后先把鲍鱼吃了，然后再吃那个其他东西。这个有人呢。对，烤的也好，嫩嫩的。好的。